朋友们，半路上遇到了问题，这刚刚从张掖七彩丹霞景区出来，还没有行驶到1公里啊，就出现了胎压报警。刚才490多，现在一个劲儿往下掉。下车看一看吧。这看不出来。看到里面没有？很圆的那个钉子，这下麻烦了，扎得厉害。不行，还是要先换下来吧。不过呢，现在还可以开，算了吧，为了安全起见，还是把备胎换上吧。不过呢，又一想，因为这个钉子扎得比较老实，它钉子外面毕竟有一个帽。现在我在国道上，应该可以坚持到补胎换胎的那个地方，因为国道旁边补胎换胎的特别多。不行，先去看一看吧。看看能不能再坚持一会儿。朋友们，车速也不敢开快，但是呢，刚才静止状态下是465，现在这个胎压涨到了473，我估计可能是热胀冷缩。现在起码可以证明，这个漏气的部分现在目前是没有漏气，也就是说这个钉子到底外面有一个那个帽。上面有个帽，它只能够死死的盖住钉子扎的这个地方。现在胎压还在一直增高，现在476了。右边那个正常那个胎压呢是561，这边是476。但愿尽快能够在路边发现一个能够补胎的这个地方，因为这个轮胎毕竟是扎了一个钉子，又是新胎，根本没有必要把它放弃，所以说能够补好是最好。这已经开了起码有5公里了，现在目前一路上根本没有这个补轮胎的这个地方。也许这个地方是比较偏僻的缘故吧。这前面想找到有一个补轮胎的这个地方，还真不是那么容易。我现在还是原计划没有改变，还是按照导航去鸣沙山月牙泉的这个方向，看看是不是在路上能够找到补轮胎的这个地方。现在两边都是田野和树，还真不好找。现在胎压还在增长，现在是479。这起码就可以充分证明现在没有往外再继续漏气，也就是说这个被扎的这个轮胎还可以坚持一段时间。看到没有？现在胎压是479。刚才我看到那个钉子好像比较粗，因为从它的那个上面那个帽可以判断出来，这种钉子还从来没有见过。过一会儿能够找到补轮胎的地方，拔出来看一看，到底是什么钉子。现在胎压涨到了481，别说找到这个轮胎店了，就连民居都没有。现在的胎压是481，从465一直往上涨，涨到了现在481，这个也算是不幸中的万幸吧，起码没有继续再往外漏气。其实像这种情况，我估计应该再坚持个几十公里没有问题。那只要这个钉子扎在这个轮胎上没有任何的变化，那就行。如果说要是胎压继续往下漏的话，看来就只有停在路边把这个备胎换上。主要是换一个备胎太麻烦，拆下来装上去，然后把这个拆下来这个换下来这个轮胎还要再装到这个备胎那个位置，等到了这个轮胎修理店还要再把它拆下来。所以说这就不幸中的万幸，那起码现在不会再继续往外漏气，这样还能再继续坚持个一段路程没有问题。现在胎压还是继续往上涨，现在484，车速呢始终控制在60多。中海石化停这里，汽车修理。朋友们，这边有好几家，终于找到了，就这一家吧，先问问他。你就给他开。看到了没有？你看，
我天，这么巧，哎。也上一点的。我是说这个不伤轮毂吧？不伤。哦。人家洞太大了，得50块钱。什么？50块钱才能补出来。洞太大了。洞太大了。小的补不了。多大洞？我看看。小胶片子补不了。小胶片子补不了。不安全，小胶片子。这个洞还要大吗？小的补不了，补上不行。哪一种？你拿我看看。人家可小的。哎，该多少钱？多少钱？这是小的，大的。小的。这个小的补不上吗？你大的是哪一种？我看，你不是的，你刚说好的是30块钱。哎呀，30是30的，我给大的给他30补啊。你现在不30，应该看好再拆。你们要说不能补，我们就不补了。对我算成的，我有备胎知道吧？我给你补个30就对焦了。30的就对焦了呀，又不是不给你补。这个太薄了，你这洞太大了，带把的话，如果带把的话要一定要50的，你不晓得吧就给你对焦了。朋友们，你们说这么大个洞，用这种30的行不行？现在老板给我推荐这种50的。不过我感觉这个50的这个质量应该不错。肯定好啊。哎，蛮厚的这个。这个感觉还行，这个蛮厚的啊。我基本上都60块钱了，再便宜点，再便宜点。便宜点。拆之前说和现在对不一样的感觉。你刚才跟我说这个30，对不对？这个也不30对了。那你下次你看到，你起码要看到这个钉眼，再给别人报价。对，正常的那都要不好的，那不便宜。你这样给人一种什么嘛？一个是心里不踏实，第二个这个就是30块钱，有一种不诚信的感觉，知道吧？这个有档次，但是你拆的时候，你说螺丝哎，花不能穿你不知道你这螺丝把的有多大码呀？你不能花。行吧，就不要现在我的光还是很钱不要不要你，你只要给我讲清楚就行，对不对？消费呢也要消费个明明白白，对不对？这个希望你也能了解。你到时间不行，你光好你也会跟你说话，你走就对了。行，就这种吧，就这种吧。我这种呢，就这种吧。我看这种蛮厚的这种，这个我要是没有估计错的话，应该给大车补这个补胎用的。大车上都80块钱了。上就80，上不上就不补了，行吧，我看那个蛮厚，蛮那个的，知道吧？关键推掉安全。行，听你。你不能把这耗子当成宰的了，你知道吗？好的，听你的。我不可能宰你。换吧，行，你刚才应该给我先讲清楚，对不对？你这叫人不知道。不吃嘛，就这么给他补到这一行，对吧？好，补吧。我看那个6公分的这个螺钉确实不小。我是宰的，我是宰不了。我看那个螺钉不小。行，补吧。这个眼儿是不小，我估计一根筷子可以放进去。这个比较厚实，比较靠谱一些。我要是宰你的话，我就不给你吭气，我就是，对吧？所以说我能理解了。刚一开始不理解，因为什么？应该先沟通好。但是呢，一看到这个补丁，这个还不错，这个补胎。父母人嘛都怕这孩子，但是我们这就放心。哦。那本身可以理解在哪里？本身你们也是靠力气吃饭。材料不是一样吗？哎，对，所以双方也要也要理解一下。这个我们到大车上是80块钱。哦。好了，终于完成。
天哪，你太厉害了！一个人就拆下来一个这么大的这个轮胎。哎呀！刚才那个女老板真厉害，像这么大货车一个大轮胎，要按重量的话，2个这个年轻人都抬不动。哎，一个人不费吹灰之力就完全很轻松的就把它拆下来。我这个轮胎也已经安装完毕，两边再相应的让这个师傅给补一下气。好嘞，谢谢你啊。好了，现在正常了。胎压这个警告灯也灭了，也不报警了。朋友们，你们说这个50元补这个轮胎贵不贵？实话不瞒你们，之前我从来没有补过这个轮胎，所以说也不了解这个补胎这个价格大概是多少。也是多少年以前，经常在路边能看到什么活补轮胎10块钱，现在什么价格也不知道。所以说呢，它从30涨到50，就是换了一个更大一点、厚度更厚一些的补胎的，就像一个什么胶布一样。行吧，它只要是比较结实就行。让我们继续出发。